零成本解决特斯拉的异响。上次发的 C 柱异响的视频之后，有车友后台私信我说 C 柱下面也有异响啊，我们来看一下啊，我们来听一下，正常啊，有点声音了。哦，就这熟悉的卡扣碰撞车身的声音。我们把它掰开来看一下，这是上次2个治好的卡扣啊，不用管它。我们继续看，这个卡扣是悬空的，没有碰到它，也不是异响来源，那就是这个卡扣了。这个卡扣是扣着这个金属车身的，啊，就是你了。下面看还有没有啊？这个是毛装的，没有问题。我们把它拉开了一点，把这个撬开了一点嘴巴。好，我们现在用力点把它拉出来，就让它架在这里，然后我们把它这个堵上。保险起见呢，这里再多加一点。好，我们再给它加一点。还有这个地方也要加一点。好，这样就已经全副武装了。我们再把它塞回去。尖嘴巴的地方碰到这里，那我们再给它再加固一道。我们现在加固到这里，让它碰到的地方也没有声音了。OK， 但是这个卡扣搞定之后呢，我们锤它的话，还是能听到非常稀疏的那种，就是编织布摩擦的声音。好，把这掰起来，看到吗？这有一个很大的这个卡扣，就是这个卡扣在摩擦这个橙色的这个电线，发出的这个稀疏的这个布的声音。我们把这海绵条贴进去，把这个长的大卡扣，把它给堵上。因为卡扣实在是贴不上，我们就把这个海绵条贴在这个橙色的电线上的。啊，这样的话，这声音就减少了很多了。我们再敲击一下，下面的声音就跟上面的声音基本上是一致的，除了这里拼接的地方有点这个其他声音之外，这个没有办法的。这里应该都没有问题了。我们重新把它扣上，我们再来听下声音，这也正常的。